1972年，阿波罗15号宇宙飞船在月球背面拍摄到一个疑似宇宙飞船的巨型长条不明物体。当时拍摄高度117千米，太阳角度27度，在东经117.5度、南纬19度的位置发现了一个不明长条物体。后来经过科学家的测算，这个不明物体的长度竟然达到3370米，高度达到500米。它的长度相当于10艘尼米兹航空母舰。当年阿波罗15号所拍摄到原始照片是这样的，但是如今我们到 NASA 官网去查这张编号的照片是那样的，不知道是光影的关系还是官方特意模糊化。我国嫦娥2号卫星在绕月时候也拍摄到了这个不明物体。在网络中搜索探月工程数据发布与信息服务系统，点击月图浏览，就可以看到月球地貌图。首先找到月背上的齐奥尔科夫斯基坑，这是一个非常有特点陨石坑。往左边有个名为格斯特坑，目标就在上面一点点的位置。只是这个月球地形图的清晰度并不是很高，但是还是看清一些轮廓。可以这么说，这东西的确是真实存在的。众所周知，阿波罗17号登月是美国最后一次登月。此后网络上有传言，美国并没有取消阿波罗18到20号任务，而是秘密发射。其中阿波罗20号就是专门去月球背面探索这个不明物体。当他们的宇宙飞船来到了这个区域上空时，他们看到了惊人的一幕。如果你想看到更多这种奇闻异事的内容，可以点击左下方下载抖音精选。这个平台是将抖音优质中长视频整理起来，不仅免费，还没有广告，里面有奇闻异事、未解之谜等科普内容。这是一艘古老而又伤痕累累的巨型宇宙飞船。他们发现这一艘宇宙飞船下方存在一个巨大的破洞。他们进入宇宙飞船内部后，找到了一具女尸。这一具女尸的额头上似乎还有第3只眼睛，人们叫她3眼女尸。最终有人发现阿波罗20号任务竟然是一场骗局。美国宇航局这次真的没有撒谎，没有执行阿波罗20号任务，而这个3眼女尸的脸是一位艺术家制作的艺术品。这打击了不少一直坚信存在外星人的网友。然而这就结束了吗？当然没有。一些种种迹象表明，我们头顶上的月亮可能并没有我们想象那么简单，它有可能是一艘巨大的宇宙飞船。为什么这么说呢？我们可以看到月球上存在密密麻麻的陨石坑，从一些视频中可以看到陨石坑的深度都很浅，似乎月球表层下存在一层坚硬的物质抵抗住陨石的冲击。人类首次对月球内部进行探测始于阿波罗12号1969年11月20日，当宇航员乘登月舱返回指令舱时，用登月舱的上升段撞击了月球表面，随即发生了月震。正在进行观测的美国航空航天局的科学家们惊得目瞪口呆，月球震动持续55分钟以上。1971年，美国宇航局地面控制中心又指示一次人造月震实验。阿波罗14号的土星 IVB 火箭按照地面指示撞向月球，在月球表面撞出一个直径大约35米的独特的大坑。这次撞击引发了一次月震。阿波罗12号的宇航员放置在月球上的地震减波仪当时观测到了这次震动。这次月震深度在22至25英里，持续时间长达3小时之久。如果月球是实心的话，这种震动最多持续1分钟。所以有科学家认为，月球内部可能是空心的，里面极有可能存在高等文明。由于月球的自转和公转周期都是27.3天，所以出现了一个非常奇特的现象，那就是我们永远看不到月球背面。假如真的有外星人的基地，那么一定选择在人烟罕见、不容易被观察的地方。南极和月球背面都是比较好的选择。在一些月球的照片中，发现了一些神秘的洞穴。可以看到这些洞穴的尺寸巨大，里面存在很大的空间，似乎存在通往月球内部的通道。有一位网友，他购买了一个天文望远镜，
观察月球的时候，突然看到了3个巨大的不明飞行物出现在环形山。这个环形山经过调查得知为恩迪米昂环形山。这个环形山大约在120公里，这几个不明飞行物长度至少也有10几公里。之后，它们消失在夜幕中。有人发现一个不明飞行物缓慢靠近月球的一个陨石坑，之后慢慢消失在陨石坑中。难道月球内部真的存在外星人的基地？那么小伙伴，你们是怎么认为的呢？